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闹大了，曝殴打赵露思者来头不小，李一桐等人被牵扯，于正怒了。在这个辞旧岁、迎新年的日子里，家家户户跨年喜气洋洋，而在娱乐圈，赵露思的事闹的是风风雨雨。先有坐轮椅住院，后又转在厕所被殴打2小时事件。1月18日，赵露思本人予以回应，表示这是她出事以来第一次正式做出回应，也是她最后一次回应。而被打事件的施暴者，网友们纷纷化身列文虎克打抱不平，大有一种不查出个所以然誓不罢休的架势。众所周知，在8人老底这件事上，网友仿佛是万能的，没多长时间就将矛头一一指向了赵露思早期时候的经纪人大姐，还牵扯出其他明星李一桐、张凌赫。对此，网友们口中这位经纪人大姐大的好闺蜜于正，不免的再被推上了风口浪尖。对此，于正也是在2号的时候直接愤怒回应，重拳出击，痛诉苦楚。面对此间消息，到底孰是孰非？事情还要追溯到2025年1月18日，当时有网友饱叫称，赵露思深夜坐轮椅，身形消瘦，整个身体更是扭曲蜷缩在轮椅上，显然不是一个正常体态或者状态应该有的现象。此照一出，直接引起半个娱乐圈的轰动，毕竟赵露思也算在95小花里赫赫有名的，有好几部代表作。人们不知道他到底怎么了。接下来就是赵露思微博被设为了不可见状态，疑似想平息网友的讨论，但是有些时候越想压一些事情，往往适得其反。到了27日下午，赵露思工作室才做出回应，表示我们家露思突发身体不适，已经暂停了后续所有工作，包括正在拍摄的恋人。没想到工作室官微指示顺便提了一嘴，便引起了网友们对恋人导演的口诛笔伐，霸凌艺人的标签被贴到了导演邓科的脑门上。眼看舆论越来越疯狂，导演邓科也是在个人账号上将签名从恋人等剧集的导演改为愿世界和平，疑似是对赵露思晕倒事件做出的仅有回应。虽然但是说霸凌总归要拿出证据，反对的声音也越来越热烈。不少人指出，怎么可能全怪剧组头上？那别人都是一样的工作，为什么只有他出问题了？眼看正反双方争了半天也没出现个所以然，这个风波也大有不了了之的意味。29日，赵露思也开始发力，称互联网并非法外之的，已将造谣、诽谤等言论移交律师处理。从出事后，赵露思爸爸就去医院看望陪伴她，朋友也无时无刻不在她身边，两人也都向外界报了平安，给了担心赵露思身体的网友粉丝们一个交代。现在慢慢能说话，站起来做康复训练。赵露思此前更是曾表示过，自己非常不想做这一行，如今看来身体出问题也并非一朝一夕形成的。直到31日，疑似赵露思好友在经过他同意后，又顶着巨大压力爆出一个惊天大瓜，仿佛也进一步证实着赵露思对这一行的排斥。在他好友发出的长文里，我们提炼了一些重要内容。事情发生在2019年4月，大概就是当时21岁的赵露思住在好友的北京家里，俩人天天各忙各。直到有一天，好友回家像往常一样开灯，一看赵露思蜷缩在客厅，神色不对劲。朋友问他咋了，没想到赵露思第一句来了个：“我不知道为什么要打我，我很害怕啊。”朋友当时一脸懵神，接着讲述那个人前一天凌晨4点多不让赵露思走，直接在厕所指责了2个小时，质问为啥试戏试不上，指责他胖。当时因为赵露思被吓得一句话不敢说，那个人摔门而走。对此，网友听后炸了锅，
一些人对他的遭遇表示同情，一些粉丝更是感到无比愤怒。这都什么年代了，还出现霸凌甚至打骂员工的现象？直到1月18日跨年夜，赵露思凌晨1点多，也是终于在经历了这么多事后首度发声，更新了他的社交媒体。他说自己能忍，但越来越发现骨子里并不是宽宏大量的人，所以才憋这么一出大的。接下来还详细按年介绍了自己身体出现的一些状况，直到去年是越来越严重，后来的事情我们就都知道了。本着心痛不如行动的理念，网友们纷纷开始猜测这个打人者到底是何方神圣，竟然5、6年后等到自己真的出问题了，才敢爆出来。起初，大伙一致将目光锁定到了银河酷鱼李伟的身上，称那个人很有可能就是这个老板，毕竟时间点对得上。当时赵露思的境遇也和朋友形容的如出一辙。但很快，虽然是老板，但也抵不过破天而来的舆论声音，很快便发长文澄清，还列举了所谓的矛盾点，显得有理有据。李伟强调，23年9月他曾手滑过，但露思没并放心上，看见他现在这么成功，他也很高兴，不可能出现厕所殴打他的情况。眼见本人都出面回应，原本就只是猜测的网友也不好再说什么，便又往下深扒，这一扒又扒出来个大的，牵扯3、4个人。厕所殴打事件的第二个猜测对象，便是著名经纪人徐以若，他带过很多知名演员，比如李一桐、张凌赫等，因为他之前也是演员出身，后来才转行幕后当经纪人，业务能力自然不必多说。就好比这次网友为什么都怀疑到他头上，因为人们发现早期名不见经传的赵露思之所以能演上大热剧《凤求凰》的主演，这位燕姐功不可没。据悉，《凤求凰》制片和编剧都是于正，而作为当时的经纪人，徐以若更是给赵露思争取到了这个主演位，因为他和于正的交情匪浅。而后来俩人解约，却一直给赵泼脏水。好闺蜜于正肯定站徐以若，甚至发小作文指责赵露思为什么要删了自己微信好友，阴阳怪气她还没有红到可以和之前的人撇清关系。但之后这篇文章就被澄清了，因为赵露思压根没删。所以这俩人关系既然这么铁，那许有动机打赵，于正难免会遭到网友们的口诛笔伐。1月18号，于正看着网友们对自己极度不友好，骂声一片，直接发微博撇清自己，说当时选他演凤求凰重要角色，是戏都没。那篇说他删除自己的绿茶文，他也说早就澄清了，微信现在还是好友。赵露思喊话他，言外之意尽是为什么还不站出来给自己澄清一下，还徐以若说你们的破事别扯上我。但并没否认是否是徐打的赵，虽然可能他也不知道，但也不排除不敢否认。大早上的，除了于正一贯的当面回怼外，徐以若则委托律师，已经展开相关维权工作了。但接下来也是有网友在爆料，说当初徐以若在当李一桐和张凌赫等人的经纪人的时候，就被爆出过疑似压榨艺人、霸凌员工的现象。虽然这些都没有铁证，但种种细节以及不止一个人的出面控诉，似乎都在表示这些指责也并不是空穴来风。闹得沸沸扬扬，赵露思也明确表示自己不会再做出相关回应。作为纯路人，我们还是希望赵露思身体赶紧恢复，健健康康的最重要，其他都是浮云。同时，我们也要理性吃瓜，切勿被人当枪使。